施主可有雅兴跟老衲下班棋？金刚指，好功夫。段施主功力深厚，相信棋艺必胜老衲，还请施主相让3子。依大师指令，何必过谦？要决胜负的话，公平对弈。好，你是主，我是客，就让老衲先下一子。且慢，强龙不压地头蛇，我先下。既然争持不下的话，那我们就以猜谜定先后。哦，你猜猜老衲，岁数是奇数还是偶数？你要赢了，你就先下；我要赢了，我就先下。哼，就算老夫猜中，你也可以故意抵赖，不承认。这样吧，我们猜一样不能抵赖的。那你猜猜老衲，到70岁的时候，2只脚的脚趾是单数还是双数呢？你故意引老夫猜你双脚是少了一个脚趾的。好，老夫就猜双数。哦，错。大师，老衲今年69岁，到70岁，我的脚趾就是单数。不错，大师，请先下棋。承让。反击去位，不要失了先机啊！多谢施主提点，令老衲茅塞顿开。观棋不语真君子，自作主张大丈夫。哼，把我关在这里，你才不是君子呢！我是大和尚，不是大丈夫。无耻小人！先挖出2边的泥土，埋在泥里的石头就自然松下来了。傅贤弟，20多年前你以盗墓为生，善挖地道，想不到今天可以大派用场。还是皇帝高明，派黄梅大师去引段延庆对弈，令其专注棋局，我们才有时间挖地道。地道挖到囚禁世子的石屋下，我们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救出世子和穆姑娘了。根据王爷所描述的地形，我们应该差不多挖到石屋的下边了。我们挖的时候要轻一点，以免发出声音。照我爹的药书所讲，阴阳和合散的药制成药粉之后，应该是赤色的。惨了，这里有这么多深浅不同的赤色，到底哪瓶才是啊？嘘，好像挖错了地方。你一力阻止我破坏段家的声誉，是不是想对段正淳还余情未了了？你说什么？婉儿是我师姐的女儿，你怎么能害自己的人呢？还故意请了那么多武力人士来看热闹。你师姐想偷偷放走段誉，幸好被叶二娘发现，将她击退。你又何必管她女儿的闲事呢？卑鄙无耻！是啊，段正淳自恃风流，多造冤孽，到头来他的儿女相恋成奸，真是卑鄙之极。
你自己斗不过段家，就用这么下流的手段来伤害人家女儿，到时天下英雄耻笑的是你呀！想不到我的相公，居然是一个这么卑鄙无耻的人。其实，这不是我的主意，阴阳和合伞是段延庆下的，我只是看看热闹嘛。那你可以放了他吗？段延庆守着石屋，岂能说放就放的？再说，我也是为你出口气呀。是你替此出气才是真的。好啊，你喜欢卑鄙无耻吗？那我就去干些卑鄙无耻的事。宝宝，你是不是要和段正淳？宝宝，灵儿也不知道去哪儿了，我去找女儿。段氏大家再度光临，真是赏脸之极。难得今天有这么多英雄豪杰前来，在下代为引荐。各位同道，大理段氏原出武林，涉职段誉得罪了钟谷主，被扣于谷中。段某今日一来求情，二来请罪，还望钟谷主饶恕小儿无知，段某感激不尽。镇南王府本来可以派遣兵马前来要人，想不到居然会按照武林的规矩对待同道，好言相求，实在钦佩。钟国主，你要是有意释放小儿，那就放他出来吧。段正淳，你既然有妻儿，为何还要拈花惹草，和别的女人生下女儿？今天你身败名裂，是你咎由自取，莫怪我钟万朝。钟谷主，你要蓄意害人，段正淳有办法令你痛苦一生。莫非你要和宝宝？好，你要人的话，就看你的本事了。跟我来。你再不下旨，我就算你认输了。你不用看了，段誉这小子现在正和他妹妹成其好事。段正淳，你的一双儿女就在这间石屋里。哎，你不怕你的一双儿女在里面好事多为吗？钟谷主，你要用歹毒的手段来摆布他们，你别忘了，你自己也有妻子儿女。不错，我也有妻女，但是我没有儿子。就算有，也不会跟他自己的亲生妹妹做出禽兽行为。你好卑鄙！穆婉清姑娘，是你的亲生女儿，可有其事？穆姑娘的身世，何须钟谷主多管闲事？恐怕未必是闲事。各位英雄，大家睁大眼睛，段正淳的亲生儿女就在石屋里，皆为禽兽夫妇。简直是禽兽不如啊！开门！慢着！哼，孤男寡女，赤身肉体共处一室，还能干得出什么好事吗？大家看清楚啊！冤孽，真是冤孽！段正淳，你的亲生儿女。灵儿，怎么会是你呀？我不知道。穆婉清一定还在石屋里。杀了你那臭丫头！哎，段正淳，我管家儿女关你什么事？钟谷主，你让令千金陪伴小儿，那令千金就是我们段家的人了，我又岂能置之不理呢？你胡说些什么？我没胡说。哼，令千金在石屋里面陪伴我小儿这么久，正是生米早已做成熟饭。
我玉儿是镇南王的世子，虽然她未必会立你千金为王妃，但是三妻四妾又有何不可呢？钟谷主，如今我们是亲家了，这样吧，既然令千金是我们玉儿的姬妾，日后我会派人来迎娶的。气死我了！我杀了你个臭丫头再说！哎，住手！钟谷主，你既然不要你的女儿了，那就不如送给我云中鹤做我的小老婆了。云中鹤，我将你碎尸万段！岳老三，为师命令你马上去救钟姑娘。什么？你这臭小子，命令我去救人？哎呀，钟姑娘是我妻子，也就是你的师娘，你师娘被人侮辱，你的颜面何存？喂，姓穆的那个小姑娘说是我师娘，这个也说是我师娘，我到底有多少个师娘啊？哎呀，你别管了，你要是连第4个大恶人云中鹤都打不过的话，你就准备降级做第5个大恶人吧。不行，岳老四，你快放了我师娘！哎，你们俩别互相残杀。哎呀，糟了！只要恶贯满盈在37路下一子的话，哎呀，黄眉大师就会变齐，这回真是非输不可了。姓朽老怪的化功大法。施主已经稳操胜券，何以棋差一招，弄得满盘皆啰嗦？此人功力深厚，老衲自愧不如。事情既已告一段落，有劳各位转告钟谷主，段某就此告辞。玉儿和婉儿身体里的药力已经解除，多谢几位鼎力相救，大家干一杯。请。这次功劳最大的，应该是大师和傅兄弟。周婉愁他害人不成，方害自己，这次真是大快人心呢。对了，傅兄弟，怎么钟姑娘和婉儿突然之间会掉了包了？四贵一时之间计算错误，挖错地方了。看见的居然是钟万愁的女儿，为免惊动其他的人，于是将钟姑娘抓入地道，接着就加快挖通进入石屋。到了石屋以后，就看见公子爷和穆姑娘神志不清了。我们将计就计，击昏钟姑娘，将她和穆姑娘换过来，带走穆姑娘，再将钟姑娘放在公子爷怀中。其实我们这么做，只要教训一下钟万愁，让他一尝害人终害己的滋味。妙计，妙计，过奖了。傅三哥，有劳你再辛苦一下。哦，王妃请吩咐。请你将地道封好，否则这里会有人天天去钻地道的。啊！给你的。哎，怎么钟夫人的东西会在你那儿呢？你怎么知道这个小盒子是那个女人的？莫非是你送给她的定情信物？里面有钟灵的生辰八字。本来是让他交给你的。哦，原来他早就将女儿的时辰八字送过来了。16年前伤心空等，万孽俱灰，为孩儿不可无父，迫不得已怀胎嫁于钟氏。不可以。什么不可以？玉儿不能和钟姑娘成亲。钟万愁曾经安排毒计加害我们段氏，我们不能和他结成姻亲。总之，这门婚事万万不可。哦，原来钟灵这个小丫头，也是你的私生女。我又多了一个妹妹，这多热闹啊！传弟，既成事实，也只好坦然处之。明天，我想让你和我一起去申界寺。
老衲和两位一起去。何以见得呢？无相节指乃是一股纯阳真气，炽热非常，中招之人必定全身焦黑，犹如被烈火所烧。请问少林高僧之中，只有玄卑大师练成这项绝技。此人功力，若与玄卑大师比较，似乎稍有不及。不过我敢肯定，绝对是无相节指的指法。那真是以彼之道还施彼身的姑苏慕容所为。阁下既然对这件事有兴趣，何妨现身相见？环顾当今武林，能接在下一两招的后劲，就只有南慕容、北乔峰。敢问阁下是哪一位？在下就是被你们指为杀人凶手的慕容复。南慕容果然名不虚传，无论身手气度都非同凡响。敢问慕容公子，刚才何以行藏闪烁的？在下无辜被天下人指为杀人凶手，只好暗中前来查个究竟。但是想不到四位和天下人一般见识。慕容公子，我们只是依照常理做出揣测，如果事情另有因由，还请公子同上少林做个解释，以令天下人释疑。现在真相未明，贸然上少林只会百词莫辩，自取其辱，恕难从命。公子是清白的话，又何惧上少林对质？你我话不投机，就此告辞。站住！玄卑大师在我大理境内遇害，既然阁下牵涉此事之内，岂能就此离去？多谢兄台出手相助。你果然是当日西夏武士李延宗。你我曾与西夏鹰丑侠交过手。你刚才在申界寺所用的那几招招式，和那个李延宗同出一辙，就是姑苏慕容的绝学斗转星移。既然乔帮主知道我真正的身份，刚才还出手相助。乔某正为调查玄卑大师的死而来大理的，刚才出手相救，也就是因为我知道玄卑大师并非你所杀。你相信我？哎，我只相信眼前的事实。8月初7，你我大战于西夏鹰丑峡，而8月11，玄卑大师丧身于大理申界寺。而大理和西夏相隔1000里，阁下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前来大理杀人。
乔帮主果然心思慎密，是非分明，在下终于能找到一个人，可以证明我的清白。但是乔某不明白，慕容公子身为汉人，为什么甘愿做西夏一品堂的鹰犬，与我大宋为敌呢？正因为在下是汉人，而且身为武林正道，所以不惜以身试法，潜伏西夏刺探军情。上次西夏企图侵略大宋的阴谋，也是在下暗中泄露。原来军情外泄的人，就是慕容公子你。但是可惜，当时在下碍于西夏武士的身份，所以逼于无奈，要跟丐帮交手。慕容公子为了保护国家，深入虎穴，实在令乔峰佩服佩服。哎，不敢当。乔帮主刚才出手相助，在下尚未言谢。哈哈哈哈哈！人家说南慕容北乔峰，今日你我再次相逢，你要不嫌弃跟我喝个痛快的话，就算是言谢了。在下正有此意。好。